又来吃面。今天的配菜是酸菜小笋炒肉。这个酸菜小笋19.9翻3包，喜欢吃的可以去拌哦。炒肉、炒辣椒都很好吃啊，拌饭配面条。我这是今天炒的肉丝，还加了辣椒，免洗的。19.9翻3包，一包238克啊！喜欢吃的左下角拍啊，开吃。这小笋特别嫩，还配了一个豆腐啊。很好吃。看，酸菜小笋需要的去拍啊！19.9翻3包，一包238克，炒点辣椒拌饭，拌面条很好吃。我想在那里逛。喜欢吃小笋的左下角拍啊，拜拜。